家里的猫狗是越来越多了。突然发现我家的猫狗都有自己的孩子陪在身边，除了我家这个马达，它之前跟我们村里母狗是有一窝孩子的，但是冬天生在了户外，冻死了。不过它现在也算不上是老狗吧，以后还有机会。比如这个4米就陪着他妈妈糯米。月饼最近也是迎来了女儿小黑的回归，上个视频记录了怎么把他女儿带回家的过程。在大妈家活了3年，现在就是有点担心这个母女俩合不来。他们的性格不像我家这个默默和墨宝，墨宝简直是个妈宝男，天天跟着默默，当然默默也很喜欢跟他腻在一起。这春天又到了，母猫都到了发情的时候，他的儿子墨宝也刚好成年了。新关注他们的可能不太知道哈，默默其实是绝育了的，所以他儿子墨宝是不会对他有什么实质性的行为的。而且公猫它是被动发情，母猫没有气味信号的话，公猫就不会有什么过分的行为，所以大家也不用担心，他们是本来就喜欢腻在一起玩耍，属于那种把对方当玩具的感觉。对，应该是这样的，因为默默有时候也想把我当玩具。又想上大腿了。你别说，这么长的毛它还给自己打理的挺干净，我可是从来没给它洗过澡。宝宝过来。此时墨宝路过，一把被我揪上来了，一家人就要整整齐齐的，反正身上已经有了默默的长毛了，也不怕再多你墨宝这几根短毛了。他们倒好，玩完了就去床底了。我这个衣服有点不太想要了，我妈看了肯定要说我，她还是比较反对我和猫那么亲近的，我妈打扫起来确实更麻烦，所以最近我包揽了房间的打扫工作。这一次我做起来觉得还挺简单，因为我有这个全新升级的有望 V400 吸尘器，190A 瓦大吸力，即使有猫砂和1楼带上来的泥土也能直接搞定，还有大广角绿光提示漏刷的地方，机器自动集尘，还可以自动把毛刮下来，集尘袋几个月扔一次就行。不是我偏心哈，其实我也希望这个月饼来蹭一蹭我，但是你看他高的样子，他是真不知道他的命都是我救的，还救了好几次。其实我也知道原因，就是他性格比较独立，而且可以自力更生。我还以为今天我在楼上，这个番鸭就不会对我嘶嘶叫，它的视力是真好啊，不愧是禽类。其实我也有强势抱月饼的时候。它反抗的不得了，都挠到我了。但是把它电池抠掉，它就不会这样了。狗子大多数都是比较热情的。其实这个季节宠物都在换毛，你看这个马达这么短的毛都能刮下来，看看4米的毛能不能刮下来。你们别看4米比马达就是长一点点毛，但刮起来会多出很多。建议大家以后尽量养短毛的狗，要不然太难打理了。4米的妈妈倒是很短毛的那种，它的性格也比较高冷。我跟其他狗一起玩的时候，它基本上不会凑上去。我又来看小黑啦，它现在好像是越来越信任我了。把这个消炎药放里面，看看能不能把它骗进去。来吧。一口陷进去了，很棒。我还以为要捣碎呢。墨宝，进来。No， 狗子出去，出去。小黑，墨宝又来陪你喽。喵，喵，还有点生气了。今天好像不怎么喜欢墨宝哎。嘿，你看他一直躲，那我还是带墨宝出去吧。我还是不太敢放他妈妈月饼进来，毕竟他们之前打过架。今天差不多了哈。4米在看啥？哦，看到了我们村里的狗子在那里玩耍。它们3种毛色都是我们这边非常典型的土狗，这里还差一个纯黄、纯白、虎斑这几种颜色，有的话就基本上集齐了我们这边犬类的颜色。我突然发现这个油菜花这种黄色，在光线比较暗的情况下，还有另一种美呢。月饼，